家必争之地，为何古村密布，人丁兴旺？天下险关要塞隐藏着怎样的自然和人文故事？太行古村地理中国即将播出。各位好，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地理中国节目，我是盛春。自古至今啊，人们在创建自己家园的时候啊，那些冷热适宜、物种丰富、交通便利的地方成为人们的首选。不过有一个地方却显得有些特殊，这就是位于太行山脉中段的河北省井陉县。一直以来啊，这里缺水，交通不便，曾经战争频发。从自然环境上看啊，这里似乎并不适合人们长久居住。但是在井陉的大山深处，上百个村落密集分布，人们不仅选择在这里定居，并且一住呢就是好几百年。那么井陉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地方呢？这儿又有着怎样不同寻常之处呢？井陉位于太行山中段山间盆地之中，河北省西部，距离石家庄是52千米。井陉地势西高东低，境内山峰林立，沟壑纵横。曾经有著名的战役使井陉名扬天下，这就是发生于公元前204年的背水之战和1940年的百团大战。据历史记载，井陉一直是一个战争频发的山区，这里大山纵横，气候干旱。但是令人不解的是，就在这个偏僻闭塞的大山深处，却坐落着上百个古朴宁静、历史悠久的古村落。这其中有很多村庄都有几百年甚至上千年的历史。虽然井陉的自然环境并不优越，但是这里却保持了长达千年的繁荣，这使得井陉在很多研究者眼里显得格外神秘。为探究井陉自然生态与人居环境之间的关系，地理中国摄制组来到井陉实地考察，而井陉古村落便成为第一考察目标。初入井陉，记者看到许多村落依山而建，参差错落，规划有序，高大气派的门楣，小家碧玉般的宅院，大小石头铺就的村中小路，宽宽窄窄向不同方向延伸。经过数百年的光阴，铺路的石头已经变得圆润光滑，但都干爽洁净。这一座座山间村落就像洗尽铅华的妇人，虽不华丽高贵，却流露着参透人间冷暖的质朴与平静。向导告诉我们，这些村落的名称都非常有特点，主要有两种类型，一种含脑字，如西脑、吴家脑、玛瑙；另一种是以姓氏命名，像梁家村、余家村、吕家村等等。这些名字的背后似乎都隐含着他们各自不同的悠远往事。摄制组考察的第一个村庄是位于井陉县城西南23千米处的梁家村。刚刚走进村子，一阵喧闹的锣鼓声吸引了我们的注意。一些身着戏服的人正在随着锣鼓的节奏打拳。原来，村民们正在演练的是祖辈自创并流传了600多年的鹰脑拳。受言圣法，现行要步，继承家籍，
杠料冰激，这是咱们营脑圈的特点。谢谢了，我是知道这么说。看来吧，你得到他的知道吗？您多大岁数了？七十了。您也会这营脑拳是吗？您是什么时候学的营脑拳啊？哎呀，我17年的学的。十几岁是吧？村民告诉记者，鹰脑拳是梁家的祖传拳术。相传本村的梁氏家族是娘子关一位将军的后代，当年梁家先人融合吸收了很多历史名拳的精华，创建出了鹰脑拳。武将家风世代相传，梁家村习武之风保留至今。从小的习武学鹰脑拳，这好像是我们这个梁氏家族一个不成文的规矩吧。村里这位老化妆师告诉记者，鹰脑拳是通过13个章回故事来演绎拳路。为了使故事中的人物更加生动形象，打拳时身着戏服画脸谱，再以大鼓大锣作为伴奏乐器，拳术动作随着故事情节推进，非常具有表演性。村民告诉我们，梁家村起初叫鹰脑山庄，据说这个村名源自于这里特殊的地貌，六山九嘴绕山庄，就是对村子地形的描述。六山是说村子四周有六座山，九嘴指的是九个形似鹦鹉的山嘴，鹰脑山庄的名字便因此而来。后来到了明朝初年，梁家人迁到这里之后，同宗同姓的梁氏家族人口占了大多数，于是就改成了梁家村。据说600多年前，梁家祖先迁到这里，一住就是6个世纪。那么，是否这里有宽广肥沃的土地、得天独厚的自然条件，吸引他们在此常住久安呢？村民们的回答否定了这种说法。交通不便，这个就是比较干旱，这个地都是旱地，缺水。从外地来此工作刚满1年的驻村干部吴立宁告诉记者，梁家村这个地方过于偏僻和封闭，仅仅还在10多年前，许多井陉县城里的人竟然都不知道它的存在。可是恰恰就在这个偏僻的山村，作为外乡人的老吴却在村中发现了一些特别有趣的现象。我把这个门关上，我看能不能打开。这还不容易吗？这就是一般的那个木头门嘛，是吧？你看看试试。还真是打不开了。原来这扇看似普通的木门竟然暗藏玄机，这让记者对梁家村顿时产生了许多疑惑。在这偏僻的大山深处，左邻右舍都是同宗同族，邻里之间长期相处，为何要设计出这样复杂牢固、机关重重的大门呢？老吴说，这些特殊的设施并不是为了防范乡邻，而是战争来临时的一种自保措施。许多人家都在自家的院子里设置了类似的防御机关，可见梁家村受战争侵扰并非偶然现象。那么在梁家村如此偏僻的地方，怎么会受到战争侵扰呢？在梁家村看到的现象啊，让摄制组产生了很多的困惑。通常啊，自然地理因素如地形和气候会对人文环境以及聚落形态呢产生重要的影响。那么摄制组在梁家村的所见所闻与这里的地理环境之间究竟有着怎样的关联呢？人们选择在此定居的原因又是什么呢？那些名字中带有脑字和以姓氏开头命名的村庄，这些名号的背后是否会隐藏着一些地理或者人文方面的奥秘呢？于是摄制组决定对另几座村庄再进行一番
深入调查。向导告诉我们，井陉县西南20千米处有一座余家村，颇具特色。刚走到村东口，一座3层木石结构的阁楼呈现在摄制组面前。石墙石壁，石拱石柱，阁楼没有打造人工地基，而是直接建在了山直上。块块巨石拔地而起，虽然粗糙，却不失匠心，颇为壮观。经了解，摄制组得知，余家的祖先竟然就是明代著名的政治家、文学家于谦。于谦一生清正廉洁，刚直不阿，最终却被以意欲谋逆的罪名杀害，留下了"千锤万凿出深山，烈火焚烧若等闲，粉骨碎身浑不怕，要留清白在人间"的千古绝唱。就于谦被杀以后，说咱们这个村子现在就是长孙留下来的，他避难逃在这儿以后，就以种地为生了。说是又是狼，又是狼，遍地都是这些野兽。因为这儿比较避难，就是四面环山，中间它是个小盆地，又容易隐蔽。于大姐说，他们祖上最初逃到这里时，只能与木石居，与鹿豕游，生活条件十分艰苦。这地也没有，什么水都没有，没法生存。尽管自然条件并不适宜生活，但余家人依然选择在此留守，并找到了生存下来的窍门。你看，它这街上的水呢，它形成一个小水道，缓缓地流到这儿，然后这儿呢，它有一个井口，这个下水口。你看，把这石头一拿，这儿有个下水口，然后水呢顺着水口流到院里边去，院里边有旱井，就存起来了。原来因为余家村常年缺水，水资源十分宝贵，就连降落在街道路面的雨水，村民们也是非常珍惜。由于村子是依山势而建，流淌在街巷的雨水从高到低顺势流向各家各户的井窖中。我们村旱井呢比较多，已经达到了700眼，全村有700眼。对对，700眼井。咱们吧，生活就靠这些井了。村中除了各家院子里，路边井窖也是随处可见，形成了一个井窖网络。村民说，建村初始，余家祖先就对井窖蓄水用水非常重视。清乾隆39年，村里订立了一个柳池禁约。禁约规定，禁止偷水和浪费水资源，对村里的孤老幼用水要特别照顾。井陉这些各具特色的村落，让摄制组越发感到疑惑。这时，记者得知，一位长期从事太行山地质研究的专家，正在对太行山中段的地质地貌进行科学考察。于是，地理中国摄制组加入了这支科考队。当科考队来到井陉县城西20千米处的小龙窝村，一个古朴雅致、静谧幽深的村庄出现在我们眼前。石楼、石像、古树、古碾，呈现清新脱俗的景象。科考队一行爬上村子附近的一座山，看到村子四周的山形低矮平缓，山梁和小山谷相间，小龙窝村就坐落在群山环抱的低洼地带。专家说，这种低山地貌在井陉是比较有代表性的。祁同，首都师范大学资源环境与旅游学院副教授，主要从事旅游地学和景观地理学的教学和研究。我们这个地方的海拔大概是460米左右，那么我们远处看到的这些山呢，大致的高度呢都应该在400米到600米之间，还是属于这种低山和丘陵地区。为了了解小龙窝村的全貌，
齐老师拿出了整个井陉县村落分布图。科考队发现，井陉的村落大多是沿着盆地边缘依山势而建，这样既能免受洪涝之灾，又能够就近取水。由此，专家推断，在小龙窝村山岭汇聚、九龙聚首这样的位置，历史上应该并不缺少水源。何克宁在查阅了相关文献之后，也证实了齐同的说法。历史上最著名的一个战例就是背水之战。背水之战，这个水就是我们井陉的绵漫水，也就是现在的绵河。而这个背水之战的这个战场，就在我们井陉。当时它是背水列阵，弃船而走。你想想，当时都可以划船，所以说你就想象出来当时的水是多么大。从背水之战至今，时间已经过去了2000多年。根据已经掌握到的信息，井陉县很多村庄都非常缺水，所以这个地区的大小村庄都是井窖密布。那么2000多年的时间里，这里究竟发生了什么呢？出井陉县城往东5000米，有一个叫白石岭的地方。白石岭上有一条被木栅栏围拢、宽度只有2米左右的坑坑洼洼的石头路，石头间有深深浅浅的车辙印。秦皇古驿道管理处陈立杰告诉记者，这条路就是已经有2000多年历史的秦皇古驿道。别看它现在崎岖不平的样子，它曾经是中国历史上非常重要的一条国道。让科考队感到惊奇的是，据陈立杰介绍，经过2000多年的磨损，这条国道比最初的高度下降了233厘米。这就意味着，这是一条随着时间的推移在不断下降的古代国道。看着这条布满了车辙痕迹又不断被磨平的古道，我们似乎又听到了来自于久远年代的滚滚的车轮声和马蹄声。可是秦皇古道为什么要经过群山起伏的井陉？这跟井陉的地质地貌有什么关系呢？科考队专家齐同认为，我们在井陉看到的所有现象都与这里的地质地貌有着必然的联系。齐老师说，井陉的位置在太行山脉中段，太行山脉是中国第三级阶梯和第二级阶梯的分界线，也是华北平原和黄土高原的分界线，所以势必对所在地区的地貌、气候、水文、生物等产生重要的影响。那么太行山究竟对井陉产生了怎样的影响呢？科考队在走访了井陉很多村落之后，发现了一个规律，这些村落大多位于山间盆地中。齐同说，这些山间盆地从构造上看也属于构造盆地。太行山北高南低，大部分海拔都在1200米以上，而井陉地处太行山中段，平均海拔却只有400米到800米。这种地貌是如何形成的呢？整个太行山区在新构造运动时期它是确实是抬升的，但是正因为在这个抬升的区大的范围背景下，它是一个相对来讲抬升幅度比较小的区域，所以说造成了我们地貌上所看到的山势的海拔不是很高，以中低山甚至是以丘陵为主。这种四周高、中间相对比较低的地貌，早在宋代地理志《太平寰宇记》里就有描述：四方高，中央下，如井之深，如灶之形。井为山谷纵横交错的形象比喻，形为山脉断裂之处。
井之深是指纵向的深，灶之形则是像脊梁两侧肋骨状的不规则沟壑。这段文字将井形的地貌特征跃然纸上，同时又道出了井形的另一个地理特征。系统查阅相关资料之后告诉我们，因为太行山是褶皱断块山，东麓有大断层经过，因此东坡特别陡峻，这里也成为晋冀之间交通的阻碍。好在太行山内部有很多断裂带，一些沿断裂发育的河流穿过山脊注入华北平原，它们为太行山东西两方交往提供了天然孔道，井形正好位于这个孔道的位置。井形遥对华北平原，往东可直达河北正定，向西可上山西高原，沟通晋中政治中心太原，并可转入关中地区。这样一个咽喉位置，自然战略地位非常重要，因此井形就是晋冀陕三省经济文化交往的重要交通枢纽和邮递驿站，成为历代兵家必争之地。可是另一个疑问让科考队员十分困惑，作为一个兵家必争之地，战争的侵扰不可避免，可是这里为何又有这么多村庄的聚落呢？对此专家给予了解答。作为我们井陉这个地区呢，因为它总体的背景是一个中山低山和丘陵为主的一种地貌类型，那么相对来讲呢，小的河流小的河谷比较发育，那么这些村落呢基本上都是在河谷的两岸，哎，形成了这些基本的聚落。齐老师进一步解释说，正是因为在太行山的中段构造作用不如其他地区剧烈，形成了这里广泛分布的小盆地的地形，再加上四周山高林密极富隐蔽性，才会有很多人为了躲避战乱隐居于此，繁衍生息，逐渐形成现在的村落。随着时间的推移，人类也在自然的缓慢变化中逐渐适应着周围的环境。1000多年来，分散于盆地边缘的古村落由少变多，由小变大，生活的自然环境也从湿润变得干燥，但是人们仍然用自己的智慧来从容面对自然变化给人类带来的困难。从每个古村落不同的利用水资源的方式中，我们可以看到人与自然之间灵动互生的依存关系。太行山中的这些山间村落就像一个个世外桃源，为曾经身处离乱中的人们提供了一个庇护之所，却也成就了这一方水土上的生机和活力。千百年来，这些太行深处的村庄创造了各自独特的文明，也越来越成为宜居的美丽家园。好，感谢您收看我们今天的地理中国节目，我是盛春，咱们下期节目再见。